大家好，在临床工作中，我每天都会接待大量的糖尿病患者，他们几乎都会问我同一个问题：为什么自己每天按时服用降糖药，严格控制主食和甜食的摄入，一口都不敢多吃，可血糖依旧忽高忽低，空腹血糖总是偏高，餐后血糖也迟迟无法下降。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随着控糖知识的普及，关于糖尿病人补充维生素的说法越来越多，同时也引发了巨大的争议。一部分人认为糖尿病人补充维生素就是缴纳智商税，只要把血糖数值控制好就足够了。另一部分人则认为补对关键维生素比服用昂贵的保健品更有效，还有很多糖友专门咨询，对糖尿病患者最重要的2种维生素是什么，和普通人的补充方式有什么不同。今天我将抛开所有夸大的宣传和不实的言论，把糖尿病与维生素之间的科学关系，缺乏维生素导致血糖难以稳定的根本原因，科学的补充方法，合适的补充剂量以及需要避开的误区，全部详细的讲解清楚，让每一位糖友都能看得明白，用得正确，真正通过科学的营养补充辅助稳定血糖，提升生活质量。在正式开始讲解之前，我必须严肃且郑重地提醒大家，本视频所有内容均为健康科普知识，仅作为日常养生参考，绝对不能替代专业医生的诊断、治疗方案以及用药指导。糖尿病患者属于特殊慢病群体，任何饮食、营养、用药的调整都必须提前咨询主治医生，切勿自行判断，擅自行动。在日常控糖过程中，我发现绝大多数糖友都陷入了一个致命的误区，那就是把糖尿病简单等同于血糖升高。所有的注意力和行动都集中在吃药、测血糖、控制饮食上，完全忽视了身体最基础的营养补充，尤其是维生素的摄入。从现代医学的专业角度来讲，糖尿病并不是一种单纯的血糖超标疾病，它是一种全身性的代谢紊乱综合征，涉及糖代谢、脂代谢、内分泌调节等多个身体系统。我经常把人体比作一台精密且持续运转的机器，降糖药和严格的饮食控制，相当于控制机器的运转速度，避免机器超负荷运转。而维生素则是保证机器顺畅运行，减少零件磨损的润滑油。一台机器如果缺少润滑油，就算强行控制转速，也会出现卡顿、抖动、零件老化加速的情况。人体也是一样，缺少关键维生素的支持，就算按时吃药、严格忌口，血糖也很难平稳，身体还会慢慢出现各种并发症，影响长期的健康状况。市面上的维生素种类多达几十种，每一种都有自己的作用，但对于糖尿病患者来说，有2种维生素格外关键，它们直接参与胰岛素的分泌、激活和工作，参与血糖的分解与代谢，还和糖尿病慢性并发症的发展息息相关。可以说，缺少其中任何一种，控糖效果都会大打折扣，甚至让之前的努力付诸东流。第一种关键维生素就是维生素 D， 它是胰岛素正常工作的核心助推器，也是被糖友们忽视最严重的一种维生素。绝大多数人对维生素 D 的认知仅仅停留在促进钙吸收、强健骨骼、预防骨质疏松和骨折上，从来没有把维生素 D 和血糖控制、糖尿病联系在一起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糖友血糖反复波动，却始终找不到原因的关键所在。大量临床医学研究和数据已经明确证实，维生素 D 和血糖调节、胰岛素敏感性、糖尿病的发病风险以及血糖稳定有着直接且密不可分的联系。胰岛素是我们人体中唯一能够降低血糖的激素，它的分泌数量、细胞敏感性以及在体内发挥降糖作用的整个过程都离不开维生素 D 的参与和支持。简单通俗地说，维生素 D 就像是胰岛素的得力助手和激活剂，身体内维生素 D 含量充足，胰岛素才能被胰腺正常分泌出来，才能灵敏地识别、
血液中的葡萄糖才能高效的把糖分转运到细胞内，转化成能量，从而降低血液中的血糖浓度。一旦体内维生素 D 缺乏，胰腺分泌胰岛素的数量会直接减少，胰岛素的敏感性会大幅下降，就算服用了降糖药，胰岛素也无法正常发挥作用，血糖自然会持续偏高，波动频繁，很难控制在理想范围。更需要所有糖友重视的是，根据国内权威机构的调研数据显示，我国超过 50% 的人群都存在维生素 D 缺乏的情况，而糖尿病患者的维生素 D 缺乏比例更是高达 70% 以上，属于绝对的高发人群。糖友普遍缺乏维生素 D， 主要有2大核心原因。第一，维生素 D 最主要的合成方式是人体皮肤接触阳光中的中波紫外线，在体内自行合成。但是现在的人们长期久坐室内工作生活，出门就涂抹防晒霜，穿防晒衣，打遮阳伞，每天直接晒太阳的时间严重不足，身体根本无法合成足够的维生素 D。 第二，维生素 D 的天然食物来源非常有限，只有深海鱼类、动物、肝脏、蛋黄，少量低脂奶制品中含有少量维生素 D， 普通家庭的日常饮食很难做到长期足量摄入，长期下来就会形成慢性维生素 D 缺乏，影响血糖控制。糖友补充维生素 D 和普通人的补充目的、需求完全不同。普通人补充维生素 D 是为了满足骨骼健康的基础营养需求，预防缺钙和骨质疏松，而糖尿病患者补充维生素 D 是为了改善胰岛素敏感性，辅助提升降糖效果，减轻高血糖引发的身体慢性炎症，保护血管健康。因此糖友对维生素 D 的需求更迫切，补充方式也更有针对性。这里我必须重点提醒所有糖友，维生素 D 属于脂溶性维生素，不会像水溶性维生素那样随尿液排出体外，过量补充会在肝脏、肾脏等器官堆积，无法及时代谢，反而会加重身体器官的负担，甚至引发健康风险。所以补充维生素 D 一定要遵循适量、安全科学的原则，绝对不能盲目多补，长期过量服用。第二种对糖友至关重要的是 B 族维生素，它是调节糖代谢、保护神经系统的核心营养素，和糖尿病的关系比维生素 D 更直接、更紧密。尤其是长期服用降糖药的糖友，必须高度重视，及时补充。B 族维生素并不是单一的一种维生素，而是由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B6、维生素 B12、叶酸、烟酸、泛酸等8种营养物质组成的大家族，每一种都有独特的作用，协同维持身体正常的代谢功能。首先， B 族维生素是人体糖代谢过程中必不可少的参与者。我们吃进去的米饭、面食等主食，碳水化合物在体内转化成葡萄糖后，必须有 B 族维生素的参与，才能顺利转化成能量被身体细胞利用，否则糖分就会大量堆积在血液中，导致血糖持续升高。其次， B 族维生素是保护神经系统的关键营养。糖尿病最常见、最折磨人的慢性并发症之一，就是周围神经病变。早期表现为手脚麻木、指尖刺痛、皮肤发凉、感觉迟钝、走路不稳，而体内 B 族维生素不足，会直接加速神经损伤，加重神经病变的症状，让并发症提前到来，愈发严重。在整个 B 族维生素家族中，有2种成员对糖尿病患者尤为重要。第一种是维生素 B6， 它能够有效调节身体的慢性炎症反应，提升葡萄糖的代谢和利用效率。相关医学研究表明，体内维生素 B6 充足，能有效降低2型糖尿病的发病风险，帮助糖友减少血糖大幅度波动，稳定餐后血糖。第二种是维生素 B12， 长期服用2甲双胍的糖友一定要牢记，2甲双胍是临床应用最广泛的一线降糖药，
疗效明确，安全性高，但长期服用会抑制肠道对维生素 B12 的吸收。数据显示，连续服用2甲双胍超过3年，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 的风险会增加1倍，超过5年风险会更高。这也是很多长期服用降糖药的糖友莫名出现手脚麻木、肢体感觉异常的主要原因。除此之外，糖尿病患者本身存在代谢功能紊乱，身体会比普通人更快、更多的消耗体内的 B 族维生素。再加上很多糖友控制饮食过于严格，粗粮、瘦肉、蛋类、豆类等富含 B 族维生素的食物摄入不足，会进一步加重 B 族维生素缺乏，最终形成缺乏 B 族维生素衰代谢变差、血糖不稳、说并发症风险升高的恶性循环，严重影响糖友的健康。在这里，我要明确告诉所有糖友，维生素 D 和 B 族维生素对糖尿病患者来说，没有主次之分，没有孰轻孰重，二者作用互补，缺一不可，是控糖路上的黄金搭档。维生素 D 主要负责激活胰岛素，提升胰岛素敏感性，解决胰岛素分泌不足、不灵敏、不工作的问题，从源头辅助降糖。B 族维生素主要负责加快糖分代谢、转化能量，保护周围神经，解决糖分堆积、神经损伤并发症提前的问题。两者搭配补充，才能从2条关键路径同时稳定血糖，保护身体，减少糖尿病并发症的发生。糖友在补充这2种维生素时，有3个关键误区，千万不能踩。一旦踩错，不仅没有效果，还可能伤身，影响血糖控制。第一个误区，认为维生素可以替代降糖药。我必须再次强调，所有维生素都只有辅助调节血糖、改善身体代谢、保护身体机能的作用，完全没有直接降糖的功效，绝对不能替代任何降糖药物。更不能因为开始补充维生素就擅自停药、减药、漏药。正规的医疗方案，按时服药永远是控糖的核心和基础。第二个误区，认为越贵的维生素效果越好，很多糖友盲目花大价钱购买进口复合维生素保健品，觉得价格高效果就好，其实完全没有必要。市面上药店几块钱一瓶的药用维生素 D、复合 B 族维生素和高价保健品的核心有效成分完全一致，而且药用维生素的剂量更精准，纯度更高，更适合糖尿病患者长期补充。第三个误区，一上来就服用补剂，忽略食补。补充维生素最安全、最有效、最持久的方式，永远是从天然食物中获取。只有食补无法满足需求时，再在医生指导下使用补剂。不要一上来就盲目吃药，反而增加身体负担。接下来我给大家详细讲解最实用、最安全的科学食补方案，简单易操作，在家就能做到，不用花冤枉钱。补充维生素 D 最不花钱、最有效的方法就是科学晒太阳，每天上午9点到10点，或者下午4点到5点，露出手臂、腿部、颈部的皮肤，直接晒太阳15到20分钟。不要隔着玻璃晒，不要暴晒，就能满足身体大部分的维生素 D 需求。再配合每周吃2到3次深海鱼、蛋黄、低脂牛奶，基本就能达到标准。补充 B 族维生素主要依靠全谷物和优质蛋白质，多吃糙米、燕麦、玉米、小米、藜麦等粗粮，搭配瘦猪肉、牛肉、鸡蛋、豆制品、深绿色蔬菜，饮食做到多样化，不挑食、不偏食，就能摄入足量的 B 族维生素。长期吃素的糖友要格外注意，植物性食物中几乎不含维生素 B12， 维生素 D 含量也极低，属于缺乏的高危人群，一定要合理搭配饮食。必要时到医院检测维生素水平，在医生指导下按需补充。我给所有糖友一个最简单可执行的科学补充建议，不用盲目纠结自己是否缺乏这2种维生素，先从调整生活和饮食开始，每天规律晒太阳，餐盘里有意识地增加富含维生素 D 和 B 族维生素的食物，
严格控制每日总热量，保持饮食均衡，营养全面。如果已经出现血糖长期波动大、手脚麻木、浑身乏力、精神不振、肢体感觉异常等情况，建议先去医院做维生素水平检测，根据检测结果，在医生或药师的专业指导下服用补剂，不要自己随便购买、随便服用、过量服用。最后，我想提醒所有糖尿病患者，糖尿病管理是一场长期的健康守护战，它从来不是只靠吃药就能解决的，也不是只靠饿肚子就能控制的。它是药物治疗、饮食控制、适度运动、营养补充、心态调节共同作用的系统工程。维生素看起来不起眼，却是控糖路上不可缺少的好帮手。补对关键营养，掌握正确方法吃，守住安全底线，再配合规范的治疗、均衡的饮食、适度的运动，才能真正把血糖稳稳控制住，远离糖尿病并发症，轻松、健康、有质量的享受生活。今天的科普内容就到这里，希望每一位糖友都能学有所用，把血糖稳住，把身体养好。本视频内容仅为健康科普参考，不替代任何医疗诊断建议或治疗。如有任何健康问题，请务必及时咨询专业医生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祝愿所有糖友平安健康，血糖平稳，生活舒心。我们下期再见。